这西湖美景真是名不虚传。是啊，姐姐，下雨了，咱们快去躲避一下吧。二位娘子为何在六下避雨？我们姐妹二人本应在此闲逛，不想一次大雨正要回钱塘门去。这样大雨，二位娘子就用我这把雨伞吧。这日子君子，那君子你，我是不要紧的呀。二位娘子不要推辞，我去顾船。姐姐邀您共用一把伞呐、我是不要紧的呀。这雨止了，二位娘子传到钱塘门了。姐姐，这伞。姐姐，又下雨了。是，这伞。无妨，雨伞小姐拿去，我改日来取就是。日子多谢君子。改日一定登门拜访。